视频呢，今天我就产生了一个特别高端的想法，就是如果把鸡蛋放到烤箱里面，它会怎么样？它会不会爆炸？如果它会爆炸的话，它会爆炸成什么样子？如果它不会爆炸的话，它会是什么味道呢？你不好奇吗？快不好奇！哎，好奇就对了嘛。不过就在刚才万事俱备的时候，大当家突然非常诚恳的对我说：“哦，你千万不要在那个烤箱里面烤生鸡蛋，如果万一那个多危险，爆炸了，炸坏烤箱掐死你！”这个呢，确实还是有一定的危险的，所以大家不要轻易尝试。但是我不怕，我准备的这4个鸡蛋呢，是2个生的和2个熟的，为的就是对照一下。待会儿把那个熟的给剥开皮，一起放到烤箱里面，上烤箱，预热5分钟。裂纹了，看来今天凶多吉少啊！我每次用烤箱都特别的坎坷，服了。不要烫我，不要烫我，不要烫我！烤半个小时。竟然没爆炸，感觉跟捡了一条命一样，好失望啊！已经被他烫了无数次了，每次不被烫，感觉就做视频做的不够彻底，习惯就好。烤箱先拿走，我怕他。服了我自己，很烫的这个盘子，2个都拿出来了，看一下，就这个上面有点焦糊的感觉，其他没有什么变化。这个包着皮，我以为它会烤糊，但是一点都没糊。然后这个带壳的，它连个裂纹都没有，这厉害啊！我们带壳的拿出来，烫我感觉这个比较适合我，先把它切开，因为这个煮鸡蛋我就煮了它5分钟，它里面都是那种稀的，然后看看烤熟的那个。我烤了半个小时，它竟然还有点嫩。你说这个蛋清，这个外皮好有嚼劲啊，就像吃那个橡皮筋儿一样，但是能嚼动。这已经烤的特别筋道了，特别有弹性。蛋黄，反正这蛋黄跟煮的没有什么区别，就是一样的。好差了，看这个蛋黄很嫩，但是它已经烤熟了，看这个外皮掰不开，很紧实，这个很有嚼劲。第一次吃这种口感的这个蛋清啊，真的很 Q 弹啊，甚至不是 Q 弹，都是像吃那个橡皮筋，真的是一样的感觉，但是嚼着很舒服。现在开始试一下这个带壳的，大家看我的视频要注意一点啊，我用的是烤箱，不是微波炉啊，微波炉它是一定会爆炸的，不用试，一定会爆炸。因为我之前看过一个图片，就是一个外国的一个女孩，好像就是她被炸到眼睛了，很惨的，千万不要用微波炉啊。这个烤箱试验过了，好像是没有危险，但是也不要用啊。现在把它剥开，看一下。看这个带壳，它里面反而有一种那个焦糊的感觉，就那一点，其他地方倒是没有。这口感相对来说，这个就正常一点，也是同样比那个水煮的鸡蛋要更 Q 弹一点，更有嚼劲，但是区别不大。这皮真的是变好吃了。其实烤之前呢，我还查了一下资料，据说这个鸡蛋啊，它烤过之后，它的胆固醇会降低30%，然而其他的营养成分一点都不减，好像是真的，真的没有感觉太大的区别，就是这个蛋清变得好吃了。好，那最后总结一下吧，这个呢总体来说呢感觉还可以啊，因为它口感变好了。但是大家如果要做的话呢，尽量把这个壳剥掉吧，因为壳剥掉之后，它的口感提升的会更明显，它的蛋清会更有嚼劲，而且不那么危险。还有一点千万要注意，不要用微波炉，微波炉100%爆炸，不用试。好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喜欢的视频，关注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